电车正驶向5个和你一模一样的克隆人，你可以拉动电杆将它转移到另外一个轨道，但是会嘎掉自己。这是什么白痴问题啊？为什么它这边会有一个什么拉啊之类的？这是不是有什么奇怪的 bug？ 为什么它有一个小小的那个说拉啊？你们看，好奇怪哦！这个明明就是写一个 U， 然后它这个翻译会这边再多一个拉，它叫你拉，好恐怖哦！是不是其实这边是机器人，然后你问机器翻译，机器翻译就叫你要拉，要嘎掉你自己，留下这些复制的机器人。在这边的话，我肯定还是认为保住我自己比较重要的，我才不拉克隆人去死！我不允许世界上有人跟我一模一样。